5块钱1把，来10块钱2把，就这玩意儿，大哥们，老弟我多给你们拿几个都行。你们看看谁能使啊，谁有用啊？这个没说吗？住平房我大院的啊，这玩意儿没说吗？整个小菜园子，这个东西大哥除小草了，这玩意儿相当的好使啊。这个没说吗？现在就是天冷了，这东西不好卖了，我拿它我给你们做福利了。正常我是卖到是10块钱1把的啊，这大哥今天我老弟我多了不收，我10块钱我给你们拿2把便宜啊，2把就10块钱我都不要了啊。这个长度大概是500的，这是6个尺子，这个没说吗？是锰钢的，就这玩意儿你搂个小杂草松松土了，这东西才好用的啊。你要嫌它短的话，大哥们你自己整个小木棍子往里面一怼就完事了啊。好家伙，靠的就是这个除草神器。你看它前面带尖，后面带齿，可铲可搂，不累人，刃口锋利，割草快，而且一只手就可以拿着干活，平时挖个菜栽个苗都能用，拔完还能顺便松个土。喜欢的老铁赶紧去小黄车来一把，以后年年都能用得上。弯腰除草不费力，就能干掉半亩地的除草耙子，赶紧试试吧！前面带尖，后面带刺，挖野菜松土轻松不费力，可铲可搂不累手，大草小草轻松连根拔起。还在用手拔草的，赶紧快来解决双手吧！他大娘，别再这样除草了，给你好东西，轻轻一刮，草就除掉了。不管是除草还是挖菜，都很方便，还可以用来给地松土呢。家里有菜地的都可以备一个。现在拔草就是这么简单，都不用手了。这个多功能除草器前面带尖，后面4齿的设计，可铲可搂不累手，墙角石头缝，大草小草轻松连根拔起，拔完还能顺便松松土。喜欢的朋友左下方来一把，轻松拔草。喜欢种菜种花的朋友们千万别买，我怕你买了干活比我还快还利索。活动可不是天天有，想要的家人赶快点击左下角链接去囤上一单。你看，就是这个多功能除草器，前面带尖，后面4齿的设计，可铲可搂不累手，墙角石头缝，大草小草轻松连根拔起，拔完还能顺便松松土，非常方便好用。又发现一个实用的小神器，就是这个除草嘎嘎快的锰钢小铲子，超级锋利的4齿设计，所到之处寸草不留，不管是单颗还是成片，都连根拔起不费力。前面还自带月牙形钢铲，能轻松深入墙角石头缝，大草小草全搂掉。平时挖个野菜松个土也贼好用，你也快去小黄车带一把回家吧，以后年年都能用得上。现在拔草就这么简单，都不用手了。这个多功能除草器前面带尖，后面4齿的设计，可铲可搂，不累手，墙角石头缝，大草小草轻松连根拔起，拔完还能顺便松松土。喜欢的朋友左下方来一把，轻松拔草。又有新发明了，这是一款拔草小神器，可以用它来除草松土，拔草不费力，还可以连根拔起，墙角钻缝隙，还可以铲草。现在拔草就是这么简单，都不用手了。这个多功能除草器前面带尖，后面4齿的设计，可铲可搂，还不勒手，墙角石头缝，大草小草都能轻松连根拔起，拔完还能顺便松松土。喜欢的赶紧来一把，轻松拔草。你们赶紧去抢这个除草耙子，现在工厂呢就剩下一点点的尾单，今天这个价格真的是老合适了。如果说你们不相信，你点开下面的链接，你去看一下。就这一款除草耙子，你看下面是不锈钢头，手柄呢给咱们做的还是一个镀锌的一个材质，它是不易生锈的。平时呢喜欢种菜种花的朋友千万别买，有了它以后，咱们再也不用双手拔草了，除草就这么简单。升级款多功能除草器，你看哈，它前面是带尖的，后面4个齿的一个设计，它是可伸可搂，不累手的哈，墙角石头缝，各种杂草轻松连根拔起，拔完以后呢，咱们还能顺便松松土。最近是哪位大哥来给老妹儿要这个加长的这个锰钢小除草耙子来着？之前咱们是这个小号的这个小耙子还卖的特别好，但是有大哥说，觉得它手柄有点短，想让我们生产一款这个加长柄的，现在咱给大家做出来了哈。之前的这个呢是30厘米长的这个小耙子，然后咱们现在给大家做的是一个加长50厘米的，整个手柄50厘米的长，并且呢这个耙子头它是一个锰钢的一个材质哈，不容易变形，是一个加厚的一个齿片，不容易变形，也不容易掉头。大家看一下这个焊接点哈，全部给大家做的一个满焊，就是你家里打理个花园菜园，用它搂个草啊，或者是用它翻个土啊，都是非常好用的。